在清晨的宁静中，在夜晚的灯火下，每日与主同行，感受神的智慧和爱。我是阿清，让我们一起打开心灵之窗，让神的话语成为亮光，指引前行的方向。上主列明不洁者的惩罚。经文：利未记二十章一至二十七节。上主对摩西说：你要给以色列民以下的指示，无论是本地以色列人还是住在以色列的外来人，都要遵守。任何人把儿女献给摩洛为祭，都要处死。民众要用石头把他们打死，我也要向他们翻脸，从民众中铲除他们，因为他们把儿女献给摩洛，玷污了我的圣所，使我的圣名蒙羞。要是民众中有人不理会那些把儿女献给摩洛的人，不愿处死他们，我必定向他们和他们的家人翻脸，从民众中铲除他们。所有拜摩洛以致在灵里行淫的人，都会有这样的下场。那些相信巫师和招魂的以致在灵里行淫的人，我也要向他们翻脸，并从民众中铲除他们。你们要将自己分别为圣，因为我是上主你们的上帝，要遵行我的一切法令，因为我是使你们圣洁的上主。凡是侮辱父母的人都要处死，这样的人犯了死罪。人如果跟邻居的妻子通奸，通奸的男女都要处死。人如果跟父亲的妻妾发生性关系，男女双方都要处死，因为他们犯了死罪。人如果跟自己的儿媳发生性关系，双方都要处死，这样的行为有违伦常，他们都犯了死罪。男人如果跟同性发生性行为，跟男人有性关系像跟女人那样，这两人就是做了可憎的事，两人都要处死，因为他们犯了死罪。人如果娶某女子并她的母亲为妻，就是做了恶事，三个人都要用火烧死，好从你们当中消除这种邪恶的事。人如果跟动物交合，就要处死，那动物也要杀掉。女人如果亲近雄性动物跟她交合，女人和动物都要处死，你必须处死他们，因为他们犯了死罪。人如果娶自己的姐妹，不论是同父异母还是同母异父的姐妹，两人发生了性关系，就是可耻的事，要当众从民众中铲除这两个人。由于那人羞辱了自己的姐妹，他要为自己的罪而受惩罚。人如果跟行经中的妇女发生性关系，两人都要从民众中铲除，因为他们一起暴露了他的血缘。不可跟自己的姨母或姑母发生性关系，这是羞辱你的近亲，双方都有罪，要为自己的罪而受惩罚。人如果跟叔伯的妻子发生性关系，就是羞辱自己的叔伯，男女双方都要为自己的罪而受惩罚，两人必无儿无女而死。人如果娶自己兄弟的妻子，这是污秽的行为，羞辱了兄弟，这两个有罪的人都必无儿无女。你们要确实遵行我所有的法令和规条，否则那块我要领你们去定居的地会把你们吐出去。我将要在你们面前赶走的那些人，你们不可按他们的习俗行，因为他们做这些可耻的事，我才厌恶他们。但我曾经应许你们说，你们会拥有他们的土地，我要把它赐给你们作产业，这是流着奶和蜜的土地。我是上主你们的上帝，是我把你们从万民中分别出来的。因此你们要区分礼仪上洁净和不洁净的动物和禽鸟，你们不可吃不洁净的动物、禽鸟和在地上爬行的动物，玷污自己。我已经为你们辨明那些动物是不洁净的了，你们要圣洁，因为我上主是圣洁的。我把你们从万民中分别出来，成为属我的子民。
你们中间作巫师或招魂的，无论男女，都要用石头打死，他们犯了死罪。上主列明不洁者的惩罚。上主指出人触犯圣洁律例的严重后果，如果有人参与外族人的宗教习俗，侮辱父母，发生不正当的性关系，都要处死。他们是上主分别出来做他的子民，所以要守上帝的法则，否则要被逐出应许之地。尽心思考这些律例反映出上主对污秽之事的态度是怎样的呢？你对污秽之事采取什么态度和行动呢？多谢收听和谐频道制作《每日与主同行》，材料节录自汉语圣经协会出版《读经日记》。好开心能够同你分享上帝的话语，一起研读圣经，灵命成长。欢迎你在我们的 Facebook 留下足迹，听日见啦！